云南芒色米线也太夸张了吧！你看这调料台，一条长龙，很多都看不懂。大家拿着木头刮刮乐，我像没见过世面的。我说这些可以私人定制出几百种口味，不夸张吧？而且一碗里面的肉有这么多，这块牛大排呀，啃得更爽。再跟你们说，云南真的不止过桥米线。大家好，我是全国的广东仔大爷。那咱书接昨天，在之前先带你了解一下芒市。走吧，这是我第2次来到芒市的。4年前，我觉得这个名字真的很奇特。这是中国唯一一个字命名的城市，这也是云南德宏傣族景颇族自州的首府，常住人口是6万。今天先不带大家逛景点，先逛大街小巷，说说我对这座城市的第一印象。因为整座城市离机场非常近，所以高楼大厦就很少，少了遮挡，所以无论在哪个角落蓝天白云都一览无遗。这座城市的植被也非常多，特别是这种大榕树形成了非常多的撞旁，也融入了整座城市的交通。而且有2条街的椰子树整整齐齐，有那么瞬间，我好像回到了我的老家湛江，或者在海南的感觉。这里也没有大城市或者热门旅游城市的喧嚣，骑着小电驴随便撞也是觉得很安逸和很舒服。这就是我想要的旅行的感觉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开吃！睡了个懒觉，已经是10点了。咱今天吃这个叫赢家炒点。哇塞，我以为会没什么人呢，但是人还不少。哇塞，朋友们，这个阵仗，这么多调料桌，哇，这也是绝了吧！这些都是绿色的葱花、香菜啥的，然后这个薄荷叶，这里更多，朋友们。妈呀，我待会都不知道怎么加呢。这个完全可以 DIY 私人定制自己的一碗米线这太多种类了吧，朋友们。哎呦，这个又是啥呢，朋友们？那个是干腌菜嘛？干腌菜。哦，这个叫干腌菜嘛。哦，这个就是传说中的魔鬼辣椒是吗？蒜上辣。蒜辣。这个就只能在它里面稍微涮一下就可以了。哎，可以是。对呀。是。这个是酸菜吗？对呀，对，配米线吃。哎呦，怎么调料怎么这么多呢？是啊，我们的调料最多了。哎呀，折耳根。哎呀。萝卜，水腌菜，手腌菜，水腌菜，哦，水腌菜，傣家水腌菜，吃这些配料都能吃饱了吧？哎，是啊。然后这个还有，咱这边是叫肉鱼是吧？是啊，我们是叫凉虾嘛。凉虾，这个是红糖水嘛。哦，这个是加了冰的红糖水嘛？用大米做的。哦，大米做的，哦，其实就是有点像北方的肉鱼的感觉。然后这个是红米稀粥，哎呦朋友们，这个木头。这就传说中的木姜子，待会要把它刮到里面吃的。来吧，咱们先看一下怎么点这里的菜单也是挺多，朋友们。这个可以单独加这个肉的是吗？是的。哦，这个一份是多少钱10元。这个也是10块钱一份。这是帽子。然后这边的粉也是特别多，在这里真的是让人有各种困难选择症。你好，要个牛肉吊龙双拼再加牛排骨，然后米缸，这就是牛排骨是吗？哎呀，它是蘸这个吃的哦，要不你直接把它放到米线里面。我怕你拌不开太多。哦，好的，双拼。哦，这个就是加一份牛肉了。对。哦，然后又加一份这个牛肉。没有，这个肉量还真足。好嘞。哇塞。好，现在还要加料呢。干辣椒来点，这个粉再来点。花椒粉再来点，有点像神农尝百草的感觉这又是啥粉？不知道，反正往里面加吧。这个又是啥？这个蒜上辣就不敢尝试了吧？这个应该是那种炸的辣椒，可以加一点。干腌菜来一点，终于有柠檬了，刚刚的都没水了。是不是呀？姐帮我夹一个，谢谢。好的。好的，谢谢。好嘞，好 ，OK， 来吧，这个水分足了，哎呀，这才算有水嘛，再搞点绿色进来，这个都搞里头。我在云南吃的就是原生态，哎呀，再来点薄荷，每个人都会呱呱呱，却它这个味道很冲，它有点像风油精的味道，像吗？是吧？确实有点像哈。对，很香。山胡椒根，它的果实就是木姜子哦，咱也要刮点这个木姜子听说都是刮这个皮。
DIY 的米线也就好了。这就是这边吃米线的乐趣，我没想到会是这么猛的嘛。好，对，我还以为你忘记了。没有，凉虾哈。哎呀，冰的红糖水哦，有点让我想起来在普洱吃那个酸醋米线的那个场景了，觉得那个酸醋比那个米线还要惊艳。哇塞，咱今天的这一餐就解决了，估计又让云南朋友们笑话了，这阵仗啊没见过啊！来吧，先给你们看一下吧。你看朋友们，上面的这个星星点点的这个，就是我刚刮的这个木姜子，这呢就10块钱加的一块这个牛排骨，然后这个是免费的凉虾，先把这个薄荷叶给泡一下。其实里面20块钱的肉也不算少呢。来吧来吧，赶紧吸溜起来。哦，好吃好吃。我以为我胡乱加会不知道是什么味道，但是目前的味道还是很不错的。哎呦，它这个吊龙烫的也很嫩。哦，这家汤头真的很鲜。我都没喝汤，我就感觉它的汤头真的很鲜。说实话，这家也是我最近在云南吃那么多米线，我觉得它的相同的价格之内，它的肉是最足的一家啊，怪不得它人这么多。哦，这肉真不少啊。这才是肉嘛！我本来是点米缸的，因为我超爱米缸。可能刚刚阿姨听错了，不过也没事。没有，这里的肉确实多，它这个肉确实烫得挺嫩，就有点像吃潮汕火锅里面的牛肉的感觉。说实话，木姜子在刮的时候味道特别冲，但是它进入这碗东西里面，它与其他的植物的清香，它已经甘拜下风了。我觉得现在最浓的就是一个是柠檬，一个是那个薄荷，里面也有这种牛腩在里面。哎呦，刚刚黑色的那个干腌菜好吃哎，有一股药材的味道，肉量用的是可以，这家牛腩。哦，这汤真的很鲜，突然间忘了还有一个牛排骨呢。这个10块钱也划算，这么多肉，再蘸点它这边的辣椒。哇塞，它这个辣椒是有点酸的，微辣，应该也是放了柠檬汁。这一块肉真划算。其实这家很多人会把它的调料台当做一个卖点，当做一个噱头，但是我觉得它的这样的用料，它的那个肉的性价比，我觉得才是它真正的这么多人的原因。那里面的骨髓就这么稀啊，太香了，因为它已经炖得非常的软了。真的还想再吃一碗，但是肚子装不下了。最后再试一下这个凉虾，口味立马又变得很清新啊。今日花费30，这家不管是汤头，还是从它的那个肉的那个含量，我觉得都真的很棒啊！不仅仅是它的那个非常壮观的那个调料台啊，这家值得冲，朋友们。那这样推指数啊，9.8分，非常给力。好，朋友们，那咱就明天见了，拜拜。